好，欢迎收看音响世界。国光剧团这几年持续推出新编京剧，吸引了非常多年轻人和新的观众走进剧院看京戏。音响世界今天非常荣幸邀请到京剧天后魏海敏以及国光剧团李小平导演一起分享京剧的新面貌。老师您好。魏琳你好。导演你好。主持人你好。我们非常荣幸又期待到国光剧团再演出《红楼梦中人》，里面有王熙凤，还有一出新的剧叫做《探春》。是，我们可不可以讨论一下为什么《红楼梦》里面这么多的角色我们选了探春呢？是我们王安琪老师，他其实是就不想做的跟大家一样。其实在戏曲传统里面演《红楼梦》里面这个诗情宝黛钗这三人的这个情感关系言不胜言，嗯，那另外有一个部分讲的是世情、人情世理。王熙凤是一个非常世情，围绕着这些柴米油盐的事情打转，在家宅里面。对，那探春基本上是王熙凤因病告假的时候暂时持家，啊，那因此我安琪老师就从这个人物出发写母女。嗯，哦，探春跟她的母亲之间的关系，赵姨娘的这个关系，而其实在原著的小说文本里面着墨并不多，是零零散散的写在中间，赵姨娘跟下人丫鬟们做斤斤计较的这些，一会儿掐一点绣线，一会儿说人家的头饰好，想方设法的想把人家那些东西给骗过来或低价买过来，做的是一些很猥琐的小人物的事情。对，那进而探春因为持家有这份责任，她的才情能力都很够的，这种洞见观瞻的这个敏锐度都够的，但是其实是碍于这个母亲给他的声望实在扯后腿扯得太惨了，嗯，所以讲的都是这些人情世理的事情。但是王老师在下笔的时候并不是那么的情节表层的写这个母亲，嗯，而是这个母亲其实一辈子的腰杆直不起来，也想借助这个探春这一下子翻身的时候呢，找到自己生活荣耀的依托，不再想做这些小事啊，反而适得其反。他越加强要帮女儿，对，越显现他粗鄙的部分，所以也就使得原著曹雪芹给的这个探春的这个府邸是叫秋爽斋，秋高气爽，而且就是一个开阔的人格特质，嗯，而给每一个女角都有一个花材的一个幅画的意象。叫探春叫娇下客，嗯哼，虽然看起来娇是静挺翠绿，是香蕉的娇，对，是对迎客娇那种娇下客，对，可是在我来看像是母亲的这一把大手啊，压得他秋爽不了，人的气宇也能够展不开，所以他的娇下客使得他整个人的有志难伸，是，因而他的难伸也造就这个家宅也就无法振兴起衰，救亡图存，所以这个家道中落又走向了一副人性争夺下的必然。好，其实在探春的这个戏里头，王熙凤也有一个很吃重的角色，其实在整个大观园在红楼梦里面也是一个很关键的转捩点，就是老师要演超检大观园这一段。是，可不可以跟我们讲一下超检大观园这一段大概的剧情是什么呢？超检大观园大概就是说迎春那里呢有这个元妃娘娘送她的一些首饰，好像是被人家拿了，但是不知道是谁拿了，然后这个里面呢又牵扯到了一些丫鬟呢有一些私情，那么王熙凤刚好原本是抱病嘛，她就没有这个管理家务，就让探春去管，就探春管了呢，探春又让那些丫头这个老妈子呢又开始什么种花啊种什么的，要做一些花草生意啊，他是希望有一个新的气象，是，但这王熙凤在生病这个好了之后呢，他就开始来进行来这个就是说检视，好像也检视你探春的这个，哎，也看看你的本事如何。是，那么也借由这个机会呢，就等于扫他的脸面一样，就说其实你并没有做好，所以我今天我要来抄检大观园，因为
因为这件事情是你在管理的时候发生了一些的误差，你是我的代班，哎，我来检查你代班带的好不好？对，没错。所以呢，我在这个里面呢，就要有一个很威风的一个样子。哎，虽然戏份很少，但是因为这出戏呢是这个黄雨霖，就是年轻一辈的啊，这个蛮好的一个旦角演员呢，所以。安琪老师是希望我们大家都能够共襄盛举，能够把这样子的戏呢也推出，也让这些年轻的演员呢好像有一个比较这个怎么讲呢，有个大姐姐在旁边呢，说不定能够护持者，对，能够让他们的这个戏演得大家会比较安心一些。是，于是呢我就答应了，也参加了这个戏的演出。我们刚刚其实有聊到王熙凤是一个这样子的，说她是坏女人吗？好像也不全然很坏。她的性格里面，也许每个人都找得到投射的那个地方。就是老师，你会如何去诠释王熙凤呢？在这里头展现她的那个多样性。我觉得王熙凤首先来讲，就是她是有领导气质的人。她绝对是有领导气质的人，然后再加上她这个果断。然后个性呢又比较刚，然后做事情很利落，我倒蛮喜欢他的这个个性的，我觉得很果决这样，就人家讲的这个宁做真小人呐，不做伪君子啊，我觉得王熙凤好像是一个很标准的这么一个人，这样就是说我想要获取一些利益啊什么的。我虽然有的时候是背地里的啊，对，那么但是呢，我有的时候还是很明目张胆的去要我想要的东西。因为照王熙凤来讲，我觉得有这个能耐，是我要得起这些东西，我可以把事情做好。所以你钱非得给我。就像在我们昨天讲的这个《王熙凤大闹宁国府》里面，就是他要贾珍，他们要让他们花钱，就是他让人家去。让别人去告他家，对，是他背地后叫人家去告的，然后呢他又说我花钱去把他压住了，就到最后是叫他这个哥哥叫他花钱来把他压住的，没错。那么这个事件呢又一直延伸到探春这个戏里面，就是说他当时就是等于说让这个尤二姐的前夫啊，张华，让他去告状的。后来呢，他本来是叫他的这个家人呐、去把这个张华啊除掉的啊。结果呢，这个来旺啊，就这个下人呐、觉得好像做了太多的坏事，不行，我怎么能够去害人？所以他就说，他就偷偷的就没有去做。就到后来到了探春的时候呢，发现就是张华找人去又把他们家给告下来的这件事情呢，其实是压倒骆驼啊，最后一根稻草。是，哎，也就是说。他做的这些事的不好的这些事的这个前因呢、到后来是有一些不好的后果的。曹七巧又可恶，可是又好可怜，可是又好可怕的人。哎呀，其实真的我也是没这个经验呢。其实要说在京剧里面，大概从来没有这样子的题材，也没有这样的演法。你说有哪个戏在台上还能打麻将的吗？不可能的啊、所以它就是一个。